要不是陈若琳当众发飙，谁也不会知道全红婵承受的压力到底有多大。你自己得跳动起来，您累了光喊累，那有啥用啊？你比赛你也给我喊累啊！这一幕发生在亚运会跳水决赛前夕，当时的奥运冠军全红婵背负起了中国跳水队的重任。当时由于全红婵心理压力过大，再加上高强度的训练，导致全红婵在临近比赛时状态不佳。而身为教练的陈若琳对于这种压力已经再了解不过，因为她也曾是顶尖的运动员。陈若琳5岁开始学习跳水，同样是年仅14岁就为国出征，拿下世界冠军。北京奥运会上一战成名，是首位成功实现大满贯的跳水选手。24岁那年就已经拿下22个世界冠军，金牌总数更是超过跳水女王伏明霞，荣获奥运5冠王的称号，是国家跳水梦之队一颗闪耀的新星。然而这一次，作为运动员教练的陈若琳，她感受到了无与伦比的压力。原因就是当时全红婵选入国家队的时候，距离东京奥运会只剩下了10个月的时间，全红婵来不及和国家队的新教练磨合，所以为了她更好的适应环境和发挥出自己的最佳水平，还是让她的前教练何威仪继续陪同训练和参赛，直到她在奥运会上获得冠军后，教练才换成了国家队的陈若琳。但是自从陈若琳以跳水教练的身份接受全红婵的训练之后，全红婵就没有取得过单人比赛的冠军，甚至和自己国家队队友陈芋汐的比赛中连续5次失利，一次次的失利打击着全红婵的自尊心。不但她自己郁闷，教练陈若琳也陷入了前所未有的压力之中，无数网友指责和声讨，要求给全红婵换教练，认为陈若琳不配当全红婵的教练。然而观众的一味指责并没有意识到，此时的全红婵已经不再是几年前了，她的身体已经进入到发育期，唯有感同身受的陈若琳才明白，这对跳水运动员的职业生涯影响有多大。哪怕身高只增高1厘米，体重就增加1斤，那么作为跳水运动常见的翻腾动作以及落水时间都会有倍数级的增加，这就需要运动员加大运动量来增加肌肉的力量和灵活性。所有的这些没有亲身体会的运动员是不会了解的，但是陈若琳坚持过来了。于是陈若琳就想用自己的亲身经历来让全红婵少走弯路，她为全红婵设计了一套十分严格的训练方案。当时由于全红婵心理压力过大，再加上高强度的训练，导致全红婵在临近比赛时状态不佳，开始抱怨陈若琳，这才在众人面前毫无顾忌地对她发起了火。面对陈若琳的训斥，年仅16岁的全红婵有点懵了。网友们看到这一幕，纷纷表示心疼全红婵，并指责陈若琳太过严苛，也有部分网友认为严师出高徒。而陈若琳之所以生气，也并不是针对全红婵，只是希望她能取得优异的成绩。全红婵也在一次次的训练中，发现自己的身高体重发生明显变化以后，确实不像以前那样能很好的控制自己的动作了。接连3次在比赛中输给陈芋汐后，全红婵也知道了教练的用心良苦。经历了失败和挫折的全红婵，放弃了自己最爱吃的零食和辣条，功夫不负有心人。在陈若琳的严格要求和全红婵的努力下，这位年仅16岁的小将在亚运会上又一次以断层姿势勇夺女子10米双人和单人项目的2枚金牌，此外还创下了7个10分的卓越表现。这一次的压倒性胜利不仅让全红婵欣喜若狂，也让陈若琳重新露出了久违的笑容。陈若琳不仅拥有丰富的跳水经验，对全红婵也十分关心。他不仅在训练中严格要求全红婵，还在日常生活中关心她。陈若琳一直用自己的真情换真心，终于又让广大蝉迷对她重新的认可。全红婵是幸运的，因为她遇见了陈若琳；陈若琳也是幸运的，她遇见了肯于努力训练的全红婵。年仅17岁的全红婵已经获得了跳水职业生涯的大满贯。大家都知道，运动员生涯是有期限的。在这里，也希望全红婵能在这有限的期限中把握住时机，争取拿到更多更好的成绩。在今年的这次巴黎奥运会，陈若琳带领全红婵代表国家队出征，我们一起祝福这对师徒能够圆梦巴黎。这是巴黎奥运会女子10米跳水台决赛后的一幕。
当全红婵最后一跳完成后，她以425.60高分获得女子10米台跳水冠军，成功卫冕奥运会冠军。得知自己获得奥运冠军后，全红婵抱着教练陈若琳一起哭了，两人都激动万分。这一刻，他们的压力得到宣泄，因为只有他们两人才知道，这3年的奥运会备战，他们是有多艰辛。为了达成这一成就，全红婵和陈若琳这对师徒究竟付出了多大努力？2021年，横空出世的全红婵第一次参加奥运会，就以惊人的水花消失术惊艳了整个世界，一举获得东京奥运会冠军。全世界都记住了这个来自中国14岁跳水天才。然而，在高光过后，一个重要的问题摆在了众人眼前：接下来该由谁来担任这位跳水天才的主管教练？对于年仅14岁就能拿到奥运冠军的全红婵来说，未来可以说是前途无量，但前提是要解决一个最重要的问题，那就是青春期跳水运动员都惧怕的发育关。在这之前，曾经也是被誉为跳水天才的任茜，就是没有挺过发育关，在2016年里约奥运会的高光过后，便无缘再战下届奥运会。2021年底，经过多次研讨，中国跳水队领队周继红决定由奥运5金王陈若琳担任全红婵的主管教练。陈若琳是3届奥运会冠军，中国女子跳台跳水大满贯第1人。最重要的是，她是唯一一个很好的度过发育关，且一直处于巅峰期的跳水运动员。让她来担任全红婵的主管教练，无疑是从个人经验和技术水平来讲都是最适合的。就这样，两人便开始结为师徒。起初，全红婵有一段时间就算不吃饭也会长胖，除了长身高之外，体重甚至还增加了15斤。因为身高体重的变化，相同的动作，全红婵用一样的力度去跳，就出现动作变形。此时，青春期发育所带来的影响都开始逐渐出现在她身上。一次次的比赛失误，让师徒两人都十分难受。全红婵甚至产生不想再跳水的念头。全红婵的这个发育关，不仅折磨着全红婵，也折磨着陈若琳。每天就在为这个2人期受折磨。就不光是他，其实我也在受折磨。面对这种情况，就连全红婵都说出她曾经也年轻过。我有年轻过，但我终于也回不到年轻的感觉了。陈若琳看在眼里，心里也着急。通向顶峰的道路注定是不简单。此时的全红婵不再像14岁那样动作轻盈、落水利索。没办法，发育关只能硬扛，体重增加了，那就减重；动作变形了，那就多练去，慢慢纠正调整。在这个周期里，陈若琳重新为全红婵定制新的训练计划，而全红婵也比其他人花更多的时间去训练了。训练期间，只要全红婵的动作有一丝不标准，陈若琳就会马上指出，让她改正调整。每天都会时时刻刻的盯着。陈若琳将自己应对发育期的经验倾囊相授，耐心引导全红婵前进。在这期间，针对这对师徒的质疑声也是汹涌而来：全红婵是不是只是昙花一现？陈若琳是不是不适合当教练？但师徒二人没有回应什么，因为作为运动员，成绩便是最好的回应。轻舟已过万重山，他们圆梦。全红婵成功卫冕奥运会冠军，而在中国女子跳水队历史上，只有伏云霞和陈若琳达到这一成就。全红婵更是以17岁131天成为中国奥运历史上最年轻的3金王。两人紧紧相拥，泪水无声的滑落，那是对过往艰辛岁月最好见证，也是对彼此情感的真实。它让人们看到了体育精神中最为动人的一面。在追求卓越的道路上，有人与你同行，有人为你加油，有人在你跌倒时伸出援手，有人在你成功时与你共享喜悦。这样的师徒情，比任何奖牌都更加闪耀，更加珍贵。